上半场由于比较急躁啊，所以手气不太好，没有冷静的分析这个打牌，人家出牌，现在呢，就借口上个厕所，让老板娘来帮我玩上一盘，然后呢，果然就把这个手气给扭转过来。毕竟上个洗手间洗下脸，回来人也清醒了，这个思维也比较敏捷。然后我们再静静的看完这一局。体会到，就是说手气不太好的时候啊，不一定要硬撑着玩下去，就可以这样通过这个换人的话来放掉他们的士气，阻挠一下他们的士气。因为新上来一个人的话，他的思路，他的出牌的方式跟大家都不一样，也就是说让他来改变一下他们固有的思维。我就是这样通过这样换一个人，然后自己再顺便清醒一下，最终扭转了局面。不管怎么说，我们一定要娱乐为主，千万不要赌博就是怎么说呢？你以玩为主的心态，你就没有多大压力啊。打麻将也好你打其他的牌类也好，你就不会陷进去太多。谢谢大家观看下面就轮到我上场了大家好，我是 LOS 麻将相关知识分享的老宋这个是主板，麻将机主板，这个是操作盘线路板，这个是光控